在雪地奔跑的一个人，哇，从那个地方他怎么样呢克服自己？所以我在想，我们原住民呢，事实上也可以透过这样的努力呢来翻转哦。好，各位，我中间这一条线画得很粗还是很细？很细。我的意思说，成功失败一线间，而这个线呢非常的细，来细到你几乎看不太清楚。来，各位，要积极什么？你的梦想一定要有梦想，你最后才会怎么样？倒过来，再来，最后会什么？失败，一线间，成功失败一线间。好，力量来自什么？渴望。所以，这是一个老师说的，叫带层次。所以什么？没有了，不见了。这个弄错啊。所以呢，痛苦会什么？再来呢？成功会到的。美丽会什么？留下。我们辛苦的过程可能会有一段时间，但是它会过去。这个过去了，你就会看到你的孩子会有所成就，你就会看到，我们的族人都在那边努力，大家彼此呢正面的影响，正面的影响，这样子呢，我们呢就会那个好，最后我给各位看一个影片一下哈。好，你看这个影片呢，以后可能在自己的很多的言行上，可能就要更加注意哈。这个叫 children see, children do， 就是说小孩子看，他就会学，会学。然后呢，好，好，我最后呢，用几句话来跟各位做一个勉励，就是第一个，我们原住民族呢，不管任何什么状况，第一个，我们要懂得，好人呢要聚在一起，这个叫聚众，听得懂吗？像这样子，我们很用心的，或者你听到哪一个台湾族的家长、泰雅族的家长，很用心在教导孩子，我们主动做一些连结。我上次也跟各位分享过了。我们的连结很容易怎么样？喝酒的很容易在一起，吃槟榔的会在一起。我昨天还听别人在讲，前几天是原住民日，九族文化村特别开放原住民免费进场。结果呢，听说每个区块的原住民都是一箱一箱的，哇！我的岳母以为那个是那个九族文化村在卖的饮料，还是在卖？原来是各族在拼什么？拼公卖旗的那个饮料，哇，都是一箱一箱，让孩子去玩，爸爸妈妈烤肉喝酒，当然我不敢讲这不好，但是我是希望好的力量大家聚集在一起，有没有办法？我们呢起来组一个读书会，我们组一个台湾组的什么父母的一个什么成长班，阿美族呢成立一个很棒的一个读书研究会，大家聚在一起。第二个，我们要把我们的力量倍增起来。什么叫倍增？就是我们要影响一个，把这样的力量倍增起来，让大家能够一起来，让我们的力量呢能够更强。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要建立我们的一个教育的系统，这个系统呢是很适合我们的孩子来学习的。在教育也是这样。接下来，在经济也是这样。我们有没有办法？我们互相来支持，我们成立一个什么社或者是合作社像我们的朱社长成立一个储蓄互助社。我们呢在经济就业部分，
来给原住民做一些帮忙。然后呢，要聚众。如果储蓄互助社只有2个人，有没有力量？200个呢？2000个呢？我之前参加水南互助社，就是1900多个会员，他的财产呢3、4亿，你要随时用钱都 OK， 但是你首先要存钱，你要做有贡献的。我的意思说要聚众，聚众了以后，这个力量，这个钱会不会倍增？会倍增。好，用在赚钱是这样，用在经济教育也是这样。所以各位不要小看我们自己的一个能量。只要大家愿意呢，一起来努力，让好的力量一直呢不断的循环，一直不断的聚集。我相信原住民的教育会透过大家的努力，会改善，会更进步啊。上个礼拜我们很高兴，我们的读书会请了张玉国老师来跟我们上。他虽然是非原住民，他画那个达悟族的那个图腾，哇，画的真的是非常的。看了就很感动，哇，很感动。我想，我们就要把这样的力量怎么样集结起来。各位，你们的孩子想画画的，可以多跟他请教。我的小孩子学音乐，可是每次来跟我请教的都不是原住民，都是非原住民，而且来上课的都是外面的。我就是真的想一想，我们想主动去教原住民也找不到啊。所以我的意思说，各位要主动找到一些标杆。可以学习的，把这个力量整合起来，或者你更聪明的话，我找10个愿意学画画的孩子，直接到一国老师的家，或者直接找一个一国老师，我们这些孩子对这个有天分的，帮忙一下，这样我们这10个孩子得到帮助，这10个孩子说不定以后会再找10个，就100个了，100个再找10个，1000个，这样我们的孩子有没有机会？有机会。学音乐也是这样，其他的部分也是这样，其他部分也是这样。最后我要跟各位讲的就是，我们的手不要习惯这样子，这个叫什么？手心向上。手心什么？给我，对不对？手心向上。我们要学会别人怎么样？手心向什么？向下。真的是要学会去帮助别人。其实给各位看的那个。犹太人那个最里面那个塔纳河那个地方，就是给予的意思，施予的意思，要给。他们非常强调有能力就要帮助别人，有能力就要帮助别人。所以我希望我们呢，不只是这样，我们已经有很多标杆在这个地方，大家聚集起来，把这个力量整合起来。我相信，痛苦终将会怎么样？过去。美丽会什么？留下。但是这个痛苦，各位，我们要经过哦。好，我帮我点一下这个。好 ，OK， 来看一下这个影片啊。好，各位看到了吗？家长做什么动作？
孩子在看，我们是孩子的一个镜中之人。也就是说，你看的孩子怎么样，事实上你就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哦，你如果刚会丢垃圾、会丢这个的，孩子在学；如果你有暴力倾向的，孩子也是会跟着学。所以我是希望我们呢要做孩子很棒的一个示范者啊，一个模范者啊。所以呢，原住民的教育真的是需要靠各位的家长啊一起来努力啊，一起来努力。昨天我听一个故事在海洋音乐季有一个乐团很受大家的瞩目，叫做什么呢？困熊爸，有没有听过？困熊爸，知道有的已经困熊爸了没有关系。为什么叫困熊爸？知道吗？困就是困，熊是狗熊的熊，霸是霸气的霸，困熊爸。这个乐团我要跟各位讲的是，他们背后都有一些感人的故事。其中有一个郑爸，姓郑，贝斯手，他的孩子呢是一个非常罕见的疾病的一个孩子。他说要咳痰啊，这点没办法咳，孩子没办法咳，爸爸要拍背，爸要拍几次知道吗？1000次才能够把痰咳出来。他们唯一最大的安慰是什么？看到小孩子跟他眨一眨眼。给他眨一眨眼，是唯一最大的安慰。各位，我们看困熊爸的爸爸，通通都这么愿意来带孩子拍1000下。我知道有的爸爸妈妈可能就拍一下，吐血为什么？很气孩子不乖。昨天我们教会的也有人在讲，我最多就拍30下，我的手就酸了。1000下，各位一定要从改变自己开始。我们这个影片结束，我们就来做一个结束了哈。好，这个可能有人看过了。老鹰在40岁的时候要做一些改变，就像我们一样，这个年纪了也要做一些改变。会就是那前面那个嘴的那个尖尖的地方。它只有2个选择哦，一个是等死，原住民的爸爸妈妈绝对不要这样子啊。下一个对心爱。要经过150天哦。首先，他要用他的血的地方敲岩石。新的会呢出来了。再把指甲呢一根一根的拔出来，非常痛。
定它有一段痛苦的过程。刚刚我们讲过了，痛苦会怎么样？过去。美丽会怎么样？留下来。期待各位不久以后会听到很多各位的好消息，因为我们的努力会留下来。好，那这堂课我们就上到这边，谢谢各位。谢谢老师。我们在线上那个掌声感谢黄校长今天很深入启示的那个分享哈，我们谢谢黄校长，谢谢。